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林成印全球投资报，林成印投资密码。各位，我们一直在提海外投资全球布局很重要，但是问题是是不是每个人都适合那么适合做海外投资的人他有什么样的特色呢？我们在上一段投影片里面来讲跟大家报告，如果要分散风险那么记得要投资不同地方或不同产业的话，那么这样子就可以分散您投资时候的风险。好，我们看下一张投影片。还有谁呢？追求更高投资报酬率。各位，当我们在讲投资的时候，我们常常是比较，比如说你为什么买股票？因为银行利率太低。那各位，那如果银行利率的话呢，如果持续这么低，是不是资金还可能会到不同的地方去做投资呢？所以我们看看这个是台湾我从这个央行那我把一年期的存款排靠利率我把它给 download 下来，从民国64年到民国105年各位，我们看在民国69年、70年的时候，那我们知道利率 有一年有将近14%呢，但是随后这个趋势是往下的，在这个下降了之后，78年曾经一度落到15%，再下降，到91年反弹之后再下降。那目前来讲的话，一年期的这个排告利率的话呢，那么只有1%出头啊。所以当利率这么低，那就会让资金去寻找更高的这个投资报酬率。我想呢，如果持续那么利率还是维持在相对低档的话，那么寻求更高的收益这个是难以避免的情况。好，我们看下一张。那么另外呢，想要找成长的更快的地方，各位，全世界不同的国家它的成长的速度幅度会不一样。我们以2018年来讲呢，这边的话，这最底下是我们这个中华民国我们台湾大概2.42，去年的话是2.86。有些国家比我们还要低，比如说美国那么去年比我们低，但是各位，今年美国比我们还要高了就是说以这么大的国家呢成长率这么高是很惊人的所以呢，它在全世界的经济上面有重要的地位。但是也有些地方，比如说像是这个新兴经济体。比如说像中国大陆比如说像印度那其实他们的经济成长率的话呢都还蛮高的那即使是看到明年也是有类似的情况，甚至于就说呢，以这些大的经济体来讲，虽然有的整体经济成长率没有台湾高，但是某些产业的成长性比我们的成长性还要再多一点。像在这个上一段的投影片里面我跟大家提了，我说台湾大概50%是电子业，如果台湾50%的话，大概32%的话呢是这个电子业，所以我们会跟电子业息息相关，然后大家投资的话言必称电子。但全世界很多国家不是这样子的，他们在其他的领域可能是金融，可能是工业，他们的强项，那这些都值得我们去做参考和留意，因为它跟电子的循环会有点不太一样，所以呢，享受不同的高的成长。好，我们看下一张的投影片。那么这边呢是以国家来做比较，那台湾的话是在这边，我们刚刚提到说呢，我们是属于2%，就是属于在这个范围呢，以颜色来区分了，0到3那么是这个有点灰绿色的。那接着呢在淡绿色的话呢是3到6再往上的话呢是6到10，还有超过10%。那么基本上我们刚刚提过说，比如说像是中国大陆和印度那他们大概是呢6%到7%，所以它的颜色稍微比较深一点那么当然像这个俄罗斯啦那么这些刚由波而富，那它现在就是处于0到3%左右的一个水准那我们从这个投影片里面看得出来，全世界其实很多不同的国家，我们刚列的表里面就很多了。那这个是一个全世界的图在里面，每个地方的成长性不一样。那么所以呢，如果投资朋友要能够看得更广的话做一个布局就可以呢到全世界来看看。好，我们看下一张投影片。那么另外呢，如果你需要说不同的工具，我们举个例子来讲，像这几年的话 ETF 开始去做盛行。那台湾呢，上市的 ETF 102档，上柜的话16档，合起来118档，当然还在继续的增加。但是到三月底的话，全世界的 ETF 的话5489档，这是 ETFGI 那么这家公司的话它所做的一个预估所以不同的风格、规模、目的、各种的工具呢就是更多样性。那有些投资朋友可能会需要，甚至于呢，以前我们也介绍过ETF 里面的话什么人工智慧选股啦、金融科技啦，或者是锂电池 ETF 啦，甚至于在美国的话还有什么比特币期货啦。当然我并不是建议各位投资朋友去投资这样子的金融商品，波动非常大，您一定要小心。但是呢，是跟各位报告就是说呢，以在投资工具的发展上面而言的话呢，那么
台湾已经有很多正在发展，但是如果您需要看的更多、更广、更多不一样性的话，那就需要去做布局全球。好，我们看下一张投影片。那么当然，最后还有这种朋友的话呢，好，那么可能是适合做海外投资的。世界这么大，我想去看看，因为不同的地方其实有你投资不同的乐趣。那有的呢，好是新兴市场啊，所以它的波动性非常的大；有的是成熟市场的话，它有点像放风筝一样，慢慢慢慢的震荡区间。那么台湾的话呢，其实有点有，虽然归类在新兴市场，但是已经啊有点走势已经有点类似这个先进国家了哈。那么对投资朋友也慢慢的习惯了，但是呢，你会发现说不同的工具、不同的产业，好，那么如果控制好风险的话，做你的资产配置其实还蛮适合，甚至于它的波动跟台湾不太一样的话，这样就能够达到你资产配置的避险，甚至于提高投资报酬率的效果。哎，那这也是一个去海外投资好的可能性的方式了哈。所以但对大家来讲呢，操作上面呢、不用过于急躁，但是选好你的工具，挑好你的市场跟商品，然后择机来做资产配置的布局，相信对投资朋友好的财富的增长一定有帮助。谢谢您的收看，祝您投资顺利。